一台才仅仅行车了275904公里的长续航 Model Y， 这个电机就坏了，你看小心，你看到没有？这个成家一直在报警啊，嘟嘟嘟的。这个故障提示的话很明显啊，安全号面停车，成家正在关闭。然后下面的话，这个大屏在闪红色的一个警示啊，肯定是不能再继续行驶了。我们来看一下故障提示有哪些吧。找到服务，再找到通知，看成家的一些故障信息啊。明显的故障信息有3个，第一个，这个成家进入了普行模式；第3个的话就是后电机气运。它这个故障提示这么明确的话，咱们就直接一步到位找到故障点，那肯定是后电机坏了嘛，是吧？那我们直接拆后电机下来维修啊。当然说了，这个4驱的车型啊，我们这个后电机坏了，这次还能不能行驶呢？我们来试一下啊，挂档看它能不能走，要不然前电机肯定是没坏的嘛。再上升挂档，点一下这个啊，哎，没反应的啊。后电机坏了，成家车都是开不了，单独有个前电机还是不能驱动它行驶，这起来有点不人性化。正常来说，你后电机坏了，你前电机能让它开也可以啊，也能另起把这个车子开到安全的位置，还是比较合适一点的，我觉得。当然，这个是人家设计师的事情，咱们就不管了。我们的维修工作就是把后电机拆下来进行维修，看一下到底是怎么个事啊，哪里坏了。现在拆后电机准备。现在我们已经把这个特斯拉4驱的 Model Y 的这个电机控制器拆下来了，这个是一个型号 3D7 的一个电机控制器啊。这个电机控制器的话，能输出185千瓦的一个功率，这个是3D7的。我们这边呢还有一个3D6的一个控制器，也是同样的一个问题啊，也是烧坏了，看到没有？下面的碳化硅烧坏了。这个控制器的话就能输出220千瓦的一个功率，比这个的话要大了30多千瓦的一个输出功率啊。这个是装在 Model Y 后驱上面的一个电机控制器，4驱的话它后电机功率就会小一些。其实它机械部分的结构都是一样的，它唯一区别的就是在这个电控部分它有点区别。这个碳化硅啊，少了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少了6个碳化硅，让它的输出的功率变小了。如果说我们把这个碳化硅换成这种，换成我们格力这一款3D6的一个碳化硅上去啊，这个马力就能提升40多千瓦。这就是特斯拉控制一个动力输出的一个方式。我们现在对这个电机控制器进行废了，看一下是什么原因造成的这个控制器损坏。好 ，OK， 我们找到问题所在了。就是这边的一个碳化硅短路啊，这个大概率是里面碳化硅烧掉了，跟我们的这边的这一个电机控制器是一样的，看到没有？炸了一个大洞。这款是3D6的控制器啊。我们现在把这个控制器的主板给它拆出来啊，准备更换下面的碳化硅一个控制器等层。好，现在我们就来拆。这是原生损坏的一个电机的控制器啊，里面是这个碳化硅的控制管烧坏了，可以看到这些都烧糊了，这些位置很明显能看到有吃过的痕迹啊。这个也是短路的，我们来测一下啊。可以很明显看到这一排的这个碳化硅的管是全部也是短路的状态，里面是烧坏了。这个是我们准备替换上去的一个拆车的一个控制器，这里面碳化硅啊是没有任何烧蚀的一个情况，看这个成色还是很漂亮的啊。现在我们给它装回去啊，看一下能不能解决这一个无法启动的故障。我们这个主板是已经装上去了，要确保这个每一个零件都能看得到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焊机给它焊回去啊。好的，我们这个电机的控制器是已经装上去了，我们来试一下能不能启动啊。来上阵，还 OK， 真的是启动了，看一下故障提示。找到这个控制，这个故障提示也是没有的啊。这些任何关于电机啊、这电池的一些故障提示，专门是有成分的，这个不管的。然后还给大家关机。不影响，还要逛档的更新时。OK， 档位正常。OK，这样的话，咱们就系上安全带啊，准备去路试一下。